许多妈妈在孕期最不舒服的就是孕吐，到底为什么会孕吐呢？孕吐通常是跟荷尔蒙有关，所以当我们怀孕以后，荷尔蒙就会慢慢的上升，那上升以后呢，它就会导致我们肠胃的蠕动变慢，肠胃的蠕动变慢以后呢，我们就会胀气，会便秘，那因为胀气便秘的时候呢，你就会有想吐的感觉，所以一般呢，荷尔蒙我们比较高的时候是在我们怀孕前三个月，所以怀孕这前三个月通常就是我们孕吐最厉害的时候，那三个月以后呢，我们怀孕的荷尔蒙会慢慢下降，这个孕吐就会慢慢缓解，主要还是跟这个个人的体质有关，每一个人体质不同，所以有人怀孕了以后就吐得很厉害，有人都觉得还好，只是有一点点恶心，甚至有遇到过完全都没有任何感觉的也有，所以孕吐的这个强弱，当然有时候也会代表一点你荷尔蒙的高低，但是绝大部分还是你对于荷尔蒙的一个反应的强弱，所以有的人对于这个荷尔蒙的改变他反应很强，他吐的就比较厉害，有人反应比较弱就吐的比较不厉害，有人会常常担忧说我没有孕吐，那是不是荷尔蒙比较低，是不是小孩子比较好，但是在事实上我们观察得到都不是这样，所以大家请不要太担心，这个孕吐只是个人的体质，而且这个体质也会改变，所以每一胎也都不一样，有人第一胎吐得很厉害，第二胎就好很多，有人第一胎还好，第二胎比较严重，所以个人的体质也随着胎次在改变，都是会缓解的，所以说只要你小孩子有经过医师的一个产检啊检查都很正常的话，那孕吐是不用过度的担心。怀孕初期的孕吐常常会让孕妇感觉很不舒服，就吃不下，好担心哦，宝宝是不是生长发育受影响呢？不用担心，其实在怀孕到十二周的时候，宝宝的体重只有一个小电池多一点，好，这么少，15公克不到，所以不用担心，欢欢喜喜的迎接新生命。当然家人的支持非常重要哦，在吃的部分呢，重质不重量，少量多餐，尽量选择吃得下的时间，尽量多吃一些，有些食物吃起来很不舒服，举例说有些人肉类就觉得哎呀味道很恶心不喜欢，没关系，我们可以选择蛋啦、豆腐啦或是毛豆来取代，一样可以得到优质的蛋白质。另外蔬菜水果的部分呢，举例说像这么多的蔬菜水果尽量多样的选择，这样子有变化也可以改善孕吐，特别是维生素 C 比较丰富的，像奇异果啦、芭乐啦或是这个小番茄啦、木瓜啦，这都是很好的选择，绿叶蔬菜它的这个叶酸含量很丰富，也是一个非常棒的选择。当然呢，有些孕妇会在清晨的时候很不舒服，就会很恶心，因为胃空空的，那这个时候可以在床头准备一个苏打饼干，苏打饼干呢可以在还没起床前就吃苏打饼干，中和一下胃酸，感觉比较舒服再下床就可以了。如果孕吐得太厉害了，就要注意水分跟电解质的补充，可以选择运动饮料稀释后饮用就可以了。另外维生素 B6 啦，举例说像一些蛋啦或是鱼类啦或是全谷类豆类，像海带啦或是菠菜，这些都是非常好的 B6 的来源，还有姜也可以改善一下孕吐的感觉，那会更舒服一些些。有些妈妈呢到了怀孕末期的时候肚子好大了，好大的肚子会顶到胃，就会觉得很反胃不舒服，这个时候呢我们要特别注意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时候是要重质加重量，因为妈妈每多1公斤，宝宝就多快要半公斤，哎，超划算的。所以呢要记住少量多餐，尽量的均衡的饮食，千万不要挑食哦。妈咪别担心，孕吐与胚胎好坏没有关系，记得均衡饮食，适当补充营养，宝宝平安出生，健康长大，这一切都是值得的哦。那我们只要轻松宽心，开开心心的，你快乐的能量会传给你的宝宝哦，让你跟宝宝一起快快乐乐的度过这个这么人生重要的阶段。